我爹贼有钱，我爹贼有颜，我爹贼有权，我爹贼有闲。你看小五郎整天忙忙碌碌，但其实他推理破案全靠瞎猜，破解暗号全靠发呆。不过他却有全世界最厚的脸皮，妥妥的伊人，仗着自己名侦探的身份和各种美女搭讪，并且他自身的独特魅力很受女生欢迎。他的家教学生爱慕他，以前的同学暗恋他，大明星是他的忠实粉丝，就连富婆都对他各种撒娇。虽然他推理很慢，但有个技能他简直快到日本第一，1秒换装。要问毛利大叔帅不帅，全看美女在不在。平时小五郎总是一副邋里邋遢的样子，可只要有美女上门，他能立刻变成卡姿兰大眼睛，西装笔挺，连满是胡渣的脸都能亮到反光。而且他的运气简直好到爆棚。如果说小兰是欧皇，那小五郎就是欧皇之父，每天睡着觉就把钱赚了，这运气有谁不服啊？他的运气相当不错，就是好像有点容易漏气儿，好不容易抽中个汽车，却被女婿一脚油门开进了水里。平时意外捡个彩票，也要被女儿逼着物归原主。好，这一定是女儿女婿怕